摸。帮我开那个竞猜啊。这个图好像可以不用 KLG， 傻逼了。我的练级节奏应该比他快，赶紧中间抢怪。哎呦，他要拆我的矿哎！这是多了吧？你拆我的矿，哥的细节是一般人能学得会的。Is there danger? What you want?
要去杀了！你会围杀吗？你，那明显不会啊！你以为你是我？ 他造两个 BS 直播玩手游，他那边在匹配啊，在匹吗？ 感觉要得换小号了，心里边皮走了。难得没比赛不割，还要夸自己一下。啊！<笑>你标题写的是什么？我看一眼。肯定是你标题写了什么。<笑>原来如此，我一猜就是。我他妹的那么就那么一写。 你们为什么要这么大意见呢？没错，很明显就是在夸自己。没有夸自己，我就是随便写一写。哟，奶了一口收到人了，但是这么垃圾的图。
看看啥族吧，啥 AGD 的，这边好像也能打。有，怎么都是说中文的？那条马军都不知道都是谁，估计太多山寨的。 最原始的条马军是木，然后来的都是山寨。这个条马军是之前参加黄金联赛的吗？是打月赛的。他说中文的呀。对啊。感谢冰月的办卡，谁知道是谁？这个是鬼木青。 光速四张，卡在这里，他精灵应该出不来吧？我要留点生存空间给他，他刚好应该会钻出来的时候卡在这个位置上。 不知道为啥，已经买好了，鱼人都不舍得买，真是抠。昨天的比分可以去掉了。今天开播，我们看一下图，什么的。 我操，那个精灵在那个位置就能买，这么 bug？ 学到了吗？这图果然还是要卖基地啊！上来就那么难玩，忧伤了。那个人在练级。 练死了，已经哎，令人窒息啊！已经在放分矿，真没办法，没得办法喽！哎，散不开。 不过他兵力不是很足，就两个刺客 BR 都没到，不过也可能是野 BR， 说不清呢。妈老死，来不及了。 现在应该是在练我这里，要有 BR 他还可以继续练，没 BR 有可能去我家，那我能怎么办呢？那我能怎么办呢？
我们两级能不能去他那里烧一烧分号？假设他没 BR， 现在他没三级，我过来还有点便宜可捞。 我去你大爷！快被自己烫死了！真的难玩这个游戏，受折磨的灵魂。 以后这图再不卖机器眼，你是不是得干点啥呀？卖卖卖，好了，以后绝逼卖。 有完了，三级吓人了，二级残骸不要了，果断的一逼。大本也贼快，但是没有 BR， 那裸开矿要裸升本，没办法。 早就已经跟网易说过了，这个图极其的不平衡，大家说了三四个月了，有用吗？我的天哪！你说房价太贵了，有用吗？还不是那么多人买得起，买不起你可以租啊，不就是每个月花个你的收入的60%而已吗？也不多，你还有40剩。 那你这就是不会过日子了。开矿求翻盘，现在还不知道他出的是啥兵。 我怎么还没删呀？加紧啊，加紧！加紧！这个对战平台当然是网易说了算，因为都是网易在运营，包括技术，包括维护各种地图都是网易。龙神还有点机会啊，哪个英雄三发打龙神？ 没有一个英雄三发打龙神好打。先不急着开矿吧。因为说你的睡衣很性感。那不然嘞？ 龙神蜘蛛要毒，没山岭还是有机会翻盘，慢慢来的。但我也不知道该干嘛。好久没有女装杯啦。看吗？不是不可以啊。
龙神是精灵龙。哇，你家招刺客了吧？尼玛！会玩的 UD 已经开始下一局了 ，C 空了。这人操作有点差的，这是幻想。我就说怎么多的这么夸张啊！这个是睡衣啊，睡衣。太晚。我操，凯恩搞变不了了，要死喽！给给给给！哎，凯恩搞飞不了毁灭，毁灭一猝死就没得打了。游戏真好玩。为什么零一零输了，你们把零一零的盘买光了呢？为什么不是买对面啊？看错了吧？啊？那庄家开心。庄家路转一波。零一零现在不住琶洲，已经回顺德了，回佛山了。龙神高人口的时候是很可观，但 UD 低十人口还能打，关键是我低了二十。而且操作也没有很跟得上，那个蜘蛛还有毁灭一死了就玩不了。还是这个图吗？是这个图啊，无所谓啊，卖好吧，基地卖。现在住在顺德呀，感谢水月的办卡，还有感谢水月的办卡 ，Lesson 的办卡，帮我倒杯水。非专业兽主不能学发狗。有呀，我好像还没出 bug， 还以为出 bug 了。哎，出没出啊？收到了这个要杀小表，这个人前几天是第四名，今天应该不是第四名的吧，刷着刷着分会下来。听到我 UD 他应该贼高兴。这图还几级盛世好吧，看看人口在哪。
搞一波广东水友聚会，我觉得林依林可能会被打。为什么？你可能会有人身安全的问题。哈哈哈，咋回事啊？这个人，这图他都不愿意打。波波拳。红字版不已经标价了吗？怎么卖多少钱？啊、我真是服了。已经有标价了，全球不会差距很大的，这边大概就是200人民币左右。除非你等一段时间，等一段时间它。他要把剩下的卖出去的时候，他会便宜一点点，打个折什么的。但这样你会很不爽，你没办法说一开始能玩到。哎呀，这狗不该死啊，练得好吵了，高兴。现在买一个游戏差不多也都是这个价格，这很难比这个价格便宜，大哥。当然除了 Steam 上面的一些小游戏啊。我的天哪，这个游戏怎么能跟小游戏比啊？但那些可能就本来就不玩小游戏。就是我感觉啊，随着年纪大了之后，就觉得一个游戏的正版就是尊重一下它的知识产权，尊重一下它的正版还是比较重要的一件事情。以前的时候不觉得，现在就觉得，嗯，我还是买个正版吧，就是这种感觉。仅代表个人观点啊，这是个人体验。他会不会单传过来啊？有点慌啊。哎呀，你怎么还没有把上面那个取消掉了？上面那个比赛预告是昨天的，那个是昨天的，大家别误会啊，今天没有比赛。年纪大了要画重点期要考。还有个大魔厉害啊你。停了吧，小狗，没什么卵用了。哎，他被我牵制住了。其实我还没三级，他有点太慌。早买早享受，晚买享折扣。哦，朗朗上口。对，可以。完了，我要死了。真的要死。That was my plan. Very well. You
truth of that, I must hunt soon. Agreed. What mortal? I must hunt soon. 其实我玩风暴的时候买皮肤都是这样的，他每次出那个传奇皮肤，刚上的时候要2400的那个碎片，我都等。等到它变成1600的时候，我再去合一个。骷髅开视野，不然不敢走。哎呀，心肠还没好。好，右边安全的。他有可能去我家，先别急着去骚扰，有点慌家里。Greetings. What is it now? You thought of that? 要来吗？冰塔没那么慌。战略家喜欢前后包夹，好吧。妈的，还踩不踩啊？还他妈有踩。这波不是哥的操作，他妈已经给给了。你确定他没有踩？他有，他可以那个，他叫 TP， 我有碎。吓死人了，打的我。我是兽医。全能饲养员，全职，全能饲养员。岩山本边开矿这么飘逸。还是只能骚扰分矿。我去线下看比赛的时候，林玲认识我的。周宁是不是解说了嘛？对吧？你是不是看到周宁解说了嘛？所以没有骗你啊。不是新版的沃森，是重置版，就是单位模型都经过了新的 3D 渲染。这个预计明年发售，但是具体明年几月份现在还不知道。大家已经可以去那个官方网站去预约。太好了。对啊，我是女室友。
我是女粉。提前预约的有没有好处？不知道哎，我感觉有可能会有的，因为好像感觉好像是一贯风格都是这样的。你提前预约，到时候最后正式发售的时候会给老用户一些福利。那能冲下来了。感觉应该也都是联动的，就像风暴有个新英雄，或者是风暴的头像新英雄坐骑皮肤，加上炉石的卡背卡包，或者是新的职业皮肤，守望的话差不多类似，暗黑的话就新的宝宝、新的翅膀之类的，有的吧？有啊，我咋不知道？反正类似的嘛。再出啥？等两天。飞机呀、啊！今晚是没有比赛，上面那个预告是昨天的，大家不要误会。勤奋主播说是勤奋，但是始终都不肯把这个预告去掉。飞机有波也不是很怕，切出去关一下吧。哪个啊？十字笔对战。对啊。你看，好声好气的商量不行，非要嘲讽一下你才肯切出去。弄死这个黄皮！可以播飞机啊，一直都可以啊。上个版本就可以了。重置版民兵多少呀？不知道哎，你就是播的什么呀？播啥全农民啊，肯定播得到。Nova 打不了飞机吧？打不了。恐惧大魔王好歹是个雄性生物，打不了飞机多丢人啊！你咋挂
杀个 DK， 你要能咋地嘞？ 他不一定杀得掉，输出没锤子了。 觉得你喷歪了呀？没喷歪，他喷不了那么多单位。 你要跟他说，你要坚持，你要坚持用人族用下去。哎呦，这个有点歪。 飞机没有用的呀，杀光我毁灭，一个单 MK 也玩不了。这么多车子，我的天哪！ 看着都无力。 悉尼又要挑战我的，可能收到的，好像是收到 Focus 还是悉尼，赶上王上熬粥的办卡，收到了悉尼雾霾图。 APM 的话，就在游戏画面里输入斜杠 APM 就可以显示了。对啊。
感谢遗留连的办卡，看错了嘛，这有段距离。分配率，分配率是什么鬼？分辨率吧，你想说的。我这里为什么不显示礼物呀？对，斜杠 APM。 张玉主播，A边我要把它降下来。今晚22吗？今晚人够吗？人不够吧。看看，蛋挞杯，还有吗？目前还没有。 More lumber is required. 对，这个时候就要表扬一下狗老板，为了主播把 ID 都改了。哎，扎心呐！这个不是重置版，重置版明年才会上。 加上菲菲跟彩色，也不是不可以，好吧？晚一点吧。对啊，这人都没齐，而彩色不一定有空，今天没比赛，说不定他要去陪北极。别人本来就不是主播，时间还是要用点在别的东西身上。 跟你玩一万年好了，我这今天啊一下不一定咬得死，哎呀没爆出来，赔了，帅了半天被爆出来，尴尬。他这练雇佣兵，有黄皮，三级要升二级素人。 像样的扛一下挺好的。 Our warriors have engaged the enemy. So what the way? Is there danger? 好，现在正面还挺好打的，可以出去干一架。眼睛该插哪呢？ 坐等改名，没有吧？这配置要求不高的。 Ready to go early. The time.
开矿。飞龙啊，想出。两头狼有可能啃得爆的。哎呦，我操，这 buff 出的，还啃爆。明年可以虐高清的发狂电脑了。哎呀。这个掉的有点扣，有点羞耻啊。尴尬了呀，他出的啥要盯一眼。还是飞龙。这张图上面树还是比较多的。与其把这些树都招完，不如说把它基地附近，就是靠近它采木农民路线的那一圈招完，就是让它采木的时候要多走一段路程，回来也要多走一段路程。感觉这样比把所有的树都拔光要来的效率一些，对不对？要来一波了。Insufficient gold. The time is now for Kalimdor. Is there danger? Command. Your building is complete. Wanna blow something up? 我是嘴强王者。Your love for Kalimdor. Insufficient research finished.这个地图其实本身默认视角下是不是这个样子的，会有这种雾霾的感觉，是因为001把视距拉高了，就是那种透过云层从天上看下来的感觉，所以带着雾。它要是变成默认视角之后是没有这个样子的。然后现在1.30、1.29之后，这个模
兽支持16:9的分辨率了，所以说你把那个分辨率调成1920×1080的话，就是一种很清晰的感觉。诗句就在这个画面右上角有一个麦克风的标志和一个大宝剑的标志，就在那个大宝剑里面调。Our warriors have engaged the enemy. For Kalimdor. Our sacred robes being desecrated. Your love, my precious.昨天好像就在断，大家等它刷新一下，重新连接就好了。啊？真？什么鬼啊？没有啊。这不是好好的吗？哇，现在先知飞龙有点厉害，妈的，每一盘都打得老吃力了。差点要输了，吓死人了。我感觉这个战术里面炼金给飞龙减防好像很重要。那你以为呢？不然他那个飞龙真的不行，每次都是之前昨天跟 FAST 打，我看也是好像是没有新的战役内容，就是还是之前老的。我现在想知道它是重置了混乱之治，还是冰封王座也重置了。混乱之治吧，没那么快说的。还在坚持啊。两个都要重置，我666可以。白牛了，两份战役都重置了，卖200块，我买两份送人一份。我一直以为只有一份的战役。你是在打广告吗？没有啊，我一开始真的觉得好像只有混乱之治一个。
零零的分辨率是1920×1080×32。如果在平台上玩的话，推荐你用平台设置里面的桌面分辨率乘32，然后把自己桌面调成1920×1080，然后打开 OpenGL， 关掉全屏布拉伸带黑边那个，不然的话好像鼠标会飘。就是这个是零零的设置，它目前没有什么问题。不敌再十一滴吧，兄弟，又他妈好了，战斗到天明啊，简直就是。感觉打这个打法不是打得很对，这打得好辛苦啊。哎，我刚才没有开。白牛已经从灵魂归宿转到了牛头人图腾。雷迪，齐啊！我想想，蛋塔菲菲加上彩色，然后让菲菲和彩色选族。菲菲选族又太强了。还好吧，彩色菜啊。那就让菲菲带着彩色来，他们两个选族，然后你们两个随机。再说吧。对啊，好像大家今天晚上都有别的内容。先打，打到晚上再说。OBS 在哪条？啊 ？OBS 是用来直播的，你平时要直播吗？鼠标飘就是那个在平台，就是你进游戏之前那个平台上面调分辨率，调成桌面分辨率乘32，然后你的桌面什么分辨率，你的魔兽进去就会是什么分辨率，然后把 OpenGL 打开，那个全屏布拉伸那项去掉。你这样重新调一下试试。上就有设置啊，全屏还是窗口，全屏还是窗口。
building was covered.他是不是打了个眼睛啊？可以上板了，把方框练完出门。现在账面横着走，赶紧抓 MF。感谢老陈的办卡，客气了。老陈的办卡。加挂机的样子啊。这不好像好他妈亏啊来的。真的亏这不，哎呦，现在有黄皮，骚扰不动了。买黄皮的时候就不能骚扰。最近这么搞亏过好多回。送就知道送。钱还不够用，僵硬。需要很多的钱，我操！这条飞龙这么烧的。我的妈，崩了呀！这矿盖快好了被拆了，哎，这样崩。Make it fast. Point the way. I stand ready. In position. On your mark. You all too easy. Speak your mind. 今天为什么这里不显示？ Fair enough. 不显示礼物啊？奇怪了。My wait is over. In position. Your move. 感谢大家的荧光棒。I stand ready. Fair enough. Nature is restless.终于能踩拳了，不容易。现在已经十一月份了，广东也开始逐渐的凉爽了起来。
也是到了需要穿长袖睡衣的时候。来了，不练了，行了吧？现在广东出门还可以穿半袖。把无敌交出来。嘿嘿！啊！哎呦，吓死我了！该该，哎，差点就输了这两盘，倒是 so close。他被人收走了，扎心。怎么好友你彩色没反应呢？这波我有吼叫和有吼叫和群防啊，他白牛没散开，白牛散开还能打，像令神两个白牛是分开的，抱不到一起，这种一起被抱到其实有点粗糙。对啊，小精灵厉害的。爆干了之后，妈 KOG 的残药和素人都不错，吼叫群防太厉害了，五十直接暴打五十。实际上我曝光小精灵之后，我都没有五十人口。
两个白人很正常啊，五十人口，他有一条飞龙啊。两个蓝旗，两个白牛，一个绿皮，是这样的呀。梅科多有飞龙，正好啊。他没有六十人口那么多的，妈怎么可能兽族比暗夜人口高啊？暗夜比兽族高十人口才是正常，我他妈五十打五十够呛打的。小精灵如果抱不到他那么多白牛，他白牛分开，然后小白有个魔瓶，他是肯定能赢的。不是所有兽族都是令的。练到哪呀？要狙，是他就对了。顺着练。你妈呀，这么大仇啊，强行杀，真是绝望，这个毒瘾招谁惹谁了。我操，练得这么快。厉害的很呐你，这练级效率，杠杠的。What you want? Yes, my liege. What is it now? You require my assistance. 可能在练雇佣兵，要不就是在高地上练。Who do you want to kill? You require my assistance. Do you want to act? Get on. You require my assistance. 我操，消失了。Get on. Job done. 打不到了就算了。我练。Job done. Get on. Who do you want to kill? What do you want? What is it? Get on.今天招个英雄去他家拆拆建筑。招他，怕个屁呀！你们认错人了，那个不是我。我刚才在想，我要不要败家去把那个伊利丹的手办买了？想了想，还是忍住了。再想想，再等等。对面是谁啊？是啊。哦。在一起不隐身。
都死光了。那个双十一没用的，它不是现货，它是现在只是预定，明年四月份才会发售，不是才会到货。像他们在暴雪嘉年华现场买的才是现货。要被揍 TP 啊！这里双方都没兵，然后拼三本，三本骑士小炮牧师。现在在练级。暴雪嘉年华很多人的，其实不是像大家想的那么方便就可以帮忙代购的。他们去买这些周边也是要排很长时间的队，而且像他们回来的时候带这么大件的东西也是有数量限制的吧，我估计。反正是其实是一件很麻烦的事情的。那肯定啊。别让他偷矿，所以可以自己买的话尽量不要麻烦别人。所以说我刚才在想要不要在网上预定一下明年拿到手。反正之前买初音手办也是预定好久的。在哪儿啊，野怪？哟，该练了。刚才在说伊利丹怒风的手办，这个手办2999。这个价跟我买三个我那个大初音。哈哈，他把自己打断了，笑。我没买啊，我没定啊，我刚才犹豫了半天，我还是决定再等等。I am your servant. Let's get to fighting. Yes, my friend. Where do you want us? What do you want? Is someone in? 你想干嘛嘛你？妈，人比我少，你追过来，你想吓死我？零零，不敢吱声。一家之主，你不敢说？买。放心大胆的买，我给你，给你说了算好了。你看，这不是我要买的，我还是要考虑考虑的。一家之主表示可以买，我是希望你买，听得懂吗？希望。哦。放进购物车就算买了。
确实很帅那个手办，你们想知道什么样子的可以去某宝搜一下伊利丹怒风手办，就是暴雪嘉年华的。不然哪来的动力打比赛？家里别墅还有好多砖没有买呢，对不对？全是动力。这个手办真的超帅的。这个视距可以在画面游戏画面右上角有一个麦克风的标志和一个大宝剑的标志，在那个大宝剑标志里面调。零一零这个视距其实是比默认高一点，就高了一点，你可以自己调一下感受一下。疯狂练级，对，是就是伊利丹站在石头上那个。他有矿他还能打，没矿他已经给给。对，我现在就练级，有矿我也慢慢开就行。刚开场打了500了已经。那个手办2999，是不是对不起打扰了？宋鱼丸，你的赔率开得不够高啊！其实你可以开一个像1.0、2.0、3.0这样的，你就开个5000、10000，你看瞬间就没了。少要爹爹喝多了吧你？对啊，那个手办是不参加任何优惠活动的。看看他有没有转奇美拉，哇，这龟还会吞人哦，厉害了，弄死他。视距在游戏画面右上角的那个大宝剑的标志里面调。暴雪一直都有手办的，就是每年暴雪嘉年华的周边都是一个收入项的，就像 China Joy 也是啊，有很多各种各样的周边，对吧？
好，顺势怼过去。这位兄弟机智啊！这位兄弟说让我花3199给林依林买一个鼠标，然后告诉他这是买鼠标送的手办。哎，我仿佛发现了新世界。这战型你打个鸡婆。突突的不错啊。大把左上角练了吧，小炮数量不足，再造个 BW。没齐美拉就无所谓，有齐美拉就转飞机，他也对不了空。就是现在可以慢慢拖，到后期是人族好打。现在真的是能体会到什么叫市区一套房，抵不过宅男一面墙。还来啊，冲锋枪啊，你是一直来一直来。逮他，要补点火枪了，但是他老是强磨我小炮，蛮烦的。跑家没有用的吧，没跑家。哪里污了，我说的是手办，你在说什么。快快快，龟缩到后面去。像很多那种绝版手办可是超贵的，我们之前去日本，我看见了一个初音的手办，人家老板都不卖的，你多少钱人家不卖，知道吗？就是这种。小炮死光了，回城了。所以打山岭的主要主力是小炮和弩车，好吧，哪怕是兽族也应该是靠投石车来打。赶跑他的后排他就没输出了。当然了，投石车还有兽族的投石车没那么好用，所以兽族没办法打得那么舒服。
手办啥玩意啊？来，我给你们找一个专业的手办，就是公仔啊，高端公仔。人形收藏性人物模型，哎呀，我不想我买那个买他的黄皮，对面还是永云吗？哇，这盘这个大魔真的是。
这人是失了智了吧？他以为是真的想抱你的魔啊！结果抱了一下，发现。问题不大，有两根箭塔。Yes, my lord. I kill that you, Danny Wanga. What you want? Let the killing begin. Wait till you see me an action. Oh, Lord. Give me something. Wait till you see me an action. Would you want to kill? Move it. What you want? Move it. Would you want to kill? Wait till you see me an action. Give me something. Move it.梦幻可能要放弃的，都有两根箭塔可以拖好久，踩到回本就行，不用硬了。主矿已经在升本，分矿放弃掉，主矿升好二本，他还是得输。不要了吧，这血靠的，我的妈！我可以跟你在这里玩一年，好吧？你又没有二本，没有必中，有什么用呢？这么操作？
Brilliant. I've got room. Give me something to do. Brilliant. On my way. Moving. Wait till you see me. Let's get to fighting. Aye. Brilliant. I'd love to see that. Give me something to do. Wait till you see me. Who do you want to be? In it. Wait till you see me. You see something. Aye. Moving. Give me something.哎呀，我怎么把魔给用光了？Brilliant! Show us our coming through! Hello! Give me some capital! Me too! I do this rather bored. Show us a target! Wait till you see me in action! Let the king give me some! Hello! This rather bored. Order! Do you see something? Wait till you see me in action! Where do you come on, Shorty? On our way! Aye! Give me some! Hello! Aye! More work! Give me some! Do! Show us a target! Wait till you see me in action! Brilliant! What you want? Show us a target. Let's wait get till you see me in action. Give me some. Aye, where do you want? Show us a wait till you see me in action. Alright. Dead shots. Let's get I'm coming through. Show us a target. Alright. Move it. Alright. What you want? Let's get to fight. Give me some. Wait till you see me in action. Brilliant. Aye, let's get to fight. Mm-hmm. Show us a target. Wait till you see me in action. Out of the way. Give me some. Do. Where do you wait till you see me in action. 顶的还是有点艰难的呀，前期有点亏，节奏上。这一锤好爽，刷爽。虚无锤加踩地板，突出一个酸爽。What is it? Yes, my lord. What is it? What? Yes, my lord. What? Ready to work. 我现在这个网页上面看不见你。Yes, my lord. What? 那啥子嘞？不知道啊。Oh, work. Yes, my lord. What is it? Ready to work. Oh, work. Right now. What? Oh, work. What is it? Oh, work. Yes, my lord. What is it? Ready to work. Yes, my lord. Yes, my lord. Oh, work. What is it? Oh, work. Yes, my lord.感谢大家的礼物，真的看不见。一边建设一边打仗根本搞不来，玩的少，不够熟练。啥玩意？对啊，就是，你把家里的这些建筑啊、布局啊了然于胸，特别熟练的时候，你就可以在前面边打仗。边切回家里，迅速地造下一个建筑，再切回去。那不然怎么办呢？
我偶尔可以。不知道他啥手法，要看一眼。很多人大部分都是这样的，就是在前面打仗打打打打打，后面就忘了运营了。不只是你们，像有很多业余选手也是，就是经常被蛋塔吐槽运营太差的人都是这样的，就前线打着打着家里就忘了运营。这头节奏还是偏慢，各种练级。尼玛，防御装不喜欢。往中间练，大把二发英雄去压他一波。他也删了。智力二你都不吃，细节啊，永云，这么重要的道具。感谢大家的荧光棒。刚才民兵变的时间太长了，能不投照逼啊。我突然想起来，亲，
你们组里那么多暗夜，你真的要直播跟永云这样打吗？啊，你是不是都忘了？忘了呀。这不是搞自己吗？那不打能干嘛呢？直播。打点骚套路啊！这他妈这傻逼哥就这么夸张啊！一个人把我家都搞垮了。厉害的很呐、啊、你！我求速了，这玩意儿。啊！被 KOG 骚扰死了，我的妈呀！节奏打得有点固定，被针对了，应该留两个黄皮在家里，去他家压制也没什么卵用。不是。